记住我说的这句话啊，当错的人已经选择抛弃你的时候，你所有的行为都在眼里，都变成了自取其辱。每个人的人生中都会有情关情劫，这是每个人成长的必经之路。师父说心不苦，则智慧不开。过情关无疑是最痛苦的经历。给大家看剧本这些年，我发现即使过情关，你只需要明白一个道理，就是你无论遇见谁，都是你生命中该出现的人。每个人的出现都是为了教会你一些什么，所以你无论走到哪里，都是你该去的地方，都是要去经历你该经历的事情。有缘躲不开，无缘碰不到，世事皆是缘起则聚，缘尽则散，世事皆有定数，遗憾也不过是命运的安排。留下一句辞旧迎新，你会放下过去。记住我说的这句话啊，当错的人已经选择抛弃你的时候，你所有的行为都在眼里，都变成了自取其辱。每个人的人生中都会有情关情劫，这是每个人成长的必经之路。师父说心不苦，则智慧不开。过情关无疑是最痛苦的经历。给大家看剧本这些年，我发现即使过情关，你只需要明白一个道理。